直接叫做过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叫过的原因是说，就是狼人杀是一个发言的游戏，那等于说我今年的成绩就是用这张专辑，然后这三月份到十月就是我的结尾，就是我发言结束了，然后过这样子。太强了！好，你们然后让狼人杀这单元非常非常的火红，所以今天刚刚有说娱乐百分百是什么？再造父母，再造父母，所以今天是以娘的姿态。今天长辈确实来了，长辈也来了。对，长辈来了，拜拜。然后今天来除了假颁奖，其实真是要来面试你的 MV 女主角。哦，哇，真的，真的有肚子都有肚子啊！我可以三点全露。哇！开玩笑的，因为刚刚邵雨薇也说要应征，因为我怕输他，所以说三点全了。哇，用了，直接录取了啦！录取，开玩笑的啦，我会被我。因为刚刚20首歌还有一首还没拍嘛，对不对？对，那首就是凯乐三点全了。哇，我也不用录镜嘛，对，也不用凯乐就好了，就麻烦他自己拍好传过来，一定标。看到凯乐很有诚意带他长辈来，我刚刚就是眼睛不知道怎么看，一亮，不敢往下看，就是一直盯着他的眼睛。对，真的很谢谢他。对，有没有想说有一天，希望有一天不要工作，就是好好去度个假或什么的吗？当然会希望，但我觉得现阶段来讲，就是还蛮享受现在的生活啦。对，那当然是说希望，因为现在很多艺人嘛，就是工作，像是高以翔那个，就是大家都太累。我是就是希望说，就是不管怎么样，你都要安排好自己的休息、嗯，这是很重要的事情。所以我也不会让自己说为了要买公仔啊、赚钱什么的，然后哇拼命工作。我觉得健康是第一。